口美味曲奇，工作状态满分。本节目由超好吃的趣多多曲奇独家冠名播出。实力高能进阶 ，offer 轻松到手。感谢惠普星 Book Pro 14锐龙版联合赞助播出。兰蔻谱写你未来线上学习平台，赋能女大学生职业发展。本节目由兰蔻赞助播出。美味持久在线 ，offer 随时开炫。本节目由清爽根本停不下来的炫迈行业赞助播出。offer 令人心动，英诗派伴你逐梦。感谢凭实力智领先行的东风本田英诗派赞助播出。展露优雅真我，职场得心应手。本节目由时刻优雅的浪琴表赞助播出。我们来了一位新的实习生王一言宇，他将直接和大家一起参与第3个课题的考核。如果他在这个考核当中踢馆成功，他将替代你们中间的一位。我怕我是不是要被淘汰？第3个课题呢是见委托人，赌把大的吧。肯定选最难的那个。鞋，您好，25%。我说什么来着？这是一个连环局，股民号如果赢了都安全。靠你了，大哥。那您希望在什么时间收到这个方案？明天下午3点前吧。你自己有签的 MCN 机构吗？有签 MCN 机构。对。你讲完之后的话，我觉得汪雨桐现在又崩溃了。5点半，就听到这个可怕的声音。我最怕听这个声了。这是谁呀？这是洛绿吧？哎呦，你懂。我让他早上8点半请人吃饭的。哇，好自律啊！5点半起床，6点已经进健身房了，7点钟洗个澡出来。洛绿很自律，神清奕奕，一丝不苟的头发。早餐时间。天哪！啊，真的约了早餐，能不能不要吃早餐？因为我看到这个昨天好多导师，然后都带着大家这个实习生带教的老师，大家实习生出去吃饭。后来我就想是说，为什么选早餐呢？就因为你们将来做律师之后，大概率在酒店吃早餐会成为你们的一个 routine 这样子。没有，一边吃一边聊这样子的。对，当然我个人是算是出差比较多的。那出差的话，你也会运动？对，你们会早上有这种习惯吗？这样必然没有啊。没有，我早上有睡觉的习惯。我是早上需要睡觉的那种。天哪，我现在有负罪感，我现在不能有负罪感这样。那你昨天晚上有干到几点？我昨天晚上就其实也还好，我觉得。不是，先讲明啊，这个就是今天我们这个早饭就先不聊课题的内容这样子的。然后我就是希望是说，就是帮你们能够，就是进入到一个好的状态吧。所以希望多跟我讲讲，就是也让我来听听你们这个实习生的这个生活。我的心跳这段时间感觉平均每天跳得特别快，就是一直处于那种亢奋以及焦虑的状态，就是啊。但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说你的焦虑点是什么？第一就是可能时间紧任务重嘛，确实课题的压力比较大。第二就是我感觉我自身跟他们差距比较大，所以而且这个差距可能一时半会没有办法弥补，然后所以我只能熬夜多看一点。没有，真的就是你们即使任何一个人，就是在今天然后这个实习可能做的不是最理想的话，我觉得不会影响你们生活的，对吧？有没有人？如果有谁是觉得告诉我说，会影响的。为什么呢？你觉得会影响什么生活呢？你不一定要同意我啊，我只是想啊，就是感觉会给我们学校丢人。过来人的角度的确如此，都是人生的小沟小坎儿，但身在其中就完全不觉得那就是天大的事儿。马里亚纳海沟，对，这是过不去啊。这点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你们，你们如果是你们学校的这个
老师，还是说你们的这些同学，我觉得都为你们骄傲。首先，不是每一个人有勇气来参加这个实习的。第二个就是你们所有的人是无数个实习生的申请人，到最后我们选择了这8个人。所以说，如果你们觉得你们会丢脸的话，那这个我觉得是你们是在质疑我们带教律师的这个眼光，对吧？所以说，我觉得就你会给自己很多的负担，你会给自己的很多负担。哦，我给人说哭了都。我的天，哦，天哪，我就把你，赶紧，千万不要。我觉得雨桐特别好的一点就是她的真诚很抓人，对，就是她不掩盖自己的情绪，让人觉得很好。天哪，我要哭了，落绿慌了，成功的把落绿搞慌了。没事，是大庭广众之下，我现在压力好大。没事，我靠，不要，就是能不能就是我就想就问一下，就刚才是一下什么让你那么的？可能因为我第一次、第二次都没有那个 KPI 嘛，然后就是落绿还一直很鼓励，所以我比较感动。这是我首先我觉得我的责任。我其实你要知道，就是我昨天晚上想了好久，我给自己下 KPI 了，然后我就想是说，我希望我的责任是能够让你们在整个实习过程当中去成长，让你们觉得有收获，而且我对于你们是非常非常有信心的。所以说我对于你有信心，我对于你们有信心，也请你们对我有信心。好感人啊！最后这句话蛮让人温暖的。没有，就因为我可能，就是我是一个很喜欢背负很多东西的人。就是比如说我来参加实习，然后我就会想，那我可能不只代表我自己，就是我还代表，比如说代表我们学校，或者是，代表我们家庭，大概这样。然后所以我就很担心，如果我表现得不好，或者是，就是没有达到他们的预期，就是大家会比较失望吧。各位律师好，我是汪雨桐，我于华东政法大学经济法学院毕业，我的本科专业是法学经济法方向。因为作为一名本科生，来到这里实习，机会格外宝贵，所以我非常珍视这次实习机会。你自己怎么评价自己的性格？属于哪一类的？其实我的性格比较内向，所以我身边可能我的家长以及我的朋友觉得我不太适合当律师，但是我就是想证明自己。那你承压能力怎么样呢？我承压能力，我觉得还行，就是什么叫还行？就是压力大的时候我也会很崩溃，但我一般不会表现出来，我可能只是在夜晚默默流泪。但是这次因为就是我没想到有一个踢馆的环节，我感觉有点生死存亡的境地的时候，明白，所以我的压力可能已经到了一个临界值了，就是有点濒临崩溃的那种边界了所以我会可能有点控制不住他现在 KPI 是0分，自己给自己压力比较大，有压力可以去发泄。但是不要让，就是发泄完了之后，一定要记住调整回来，好吧？然后挫折经历了，要 bounce back，认识到自己现在有不足的地方，是件好事情。你会去想说，我下一步要做什么？包括我觉得，待会儿今天下午我们要去见委托当事人，就是希望你们学会怎样的去和当事人去沟通和交流。然后讲到这个东西，我有一个东西是这个今天带了一个小礼物，我主要觉得是说带你们吃早饭，然后好像不是太好这样子的。怎么这么好，待遇这么好？但是不是，这是这个，这是我今年我最喜欢的作家，他叫李娟，他的一个散文集，这我觉得特别适合的是什么原因呢？就因为它里面全部都是一篇篇短的散文。
可能读一篇的话，可能也就是花个你5分钟的时间，绝对不会影响你睡眠的时间，也不会影响你去做课题的时间。谢谢洛律师送我。哇，洛律还有这么文艺的一面。洛律好绅士。哇哦，好开心啊！还有礼物。对呀，真的没有想到。文学作品，非常我还以为拿出2部法典之类的可以查什么的。他们需要舒缓。对。Hello， 早上好。啊，早上好。哎，你们怎么一块儿来？我们洛律早上请我们吃的早饭。早上。对。向你们展示一下，这是洛律送的书哦，洛律送的书哦。怎么港台腔都出来了，好奇怪哦。因为他在跟朱绰莹讲话了。好有文化氛围哦！我要放在这里，我要放在最显眼的地方。我去，我们变成晚上4点了，飞机延误了，这么真实吗？我们先去讨论一下吧。哦，稍等一下，我把东西拿出来。就是你大概怎么想的？就是大概框架就是我们要尽量证明能不能让他们这个合同属于劳动合同。如果它是劳动合同，那就对我们有利有很多。我跟你想差不多，就是这个是否能定义成劳动合同，然后如果不是劳动合同的话，就是另一种可以叫复合型合同。所以说，如果要是按照复合型合同来判，它违约金可能没有办法是归零的，就是它还是需要赔一部分的。如果按劳动合同的话，可以就是不赔偿。但你等一下查，然后我感觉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要分个工，就是我们去的时候第一步不就是听他陈述案情啊，反正就先让他说，对，就是第2步不就问问题嘛，第3步就是法律分析。法律分析，因为我觉得你对主播的工作好像就反正比我熟嘛，然后就是我要不做法律分析，你做问题，好，你看行不行？好，那我先过去了。开始撸袖子了，嚯，就很自信，你知道吗？给自己加油打气。我觉得这俩女生特别可爱。对，要命女孩变身拼命女孩。哎，我觉得你这部分写得很好。我觉得这写的非常的学术。主要这是给顾客的展示方面，对，我觉得您换个口吻会很好。我感觉他已经出现这个励志剧当中该出现的眼神。对，非常励志剧那种。对，然后给自己打气，加油，拼了。我们是订了一间房间还是？应该是订了一个区域。好。这边啊，这里是吧？好呀。我们做的这个方桌还是？方桌。那我们5个人其实一个桌子就够了吧？也可以啊。我觉得我可以坐的背一些，然后，对，要不就是这样子，然后可以让他们2人坐中间，好吧？行，这样子的话也方便你们2人提问。或者是我稍微坐过来一点。可以。我怕离他们太近了，他们很不舒服。那个你的提问呢，给我一份呗。没事，你问的时候我可能主要负责记录。要不然回来问一下他们。不是说不能问吗？为什么不能录？能告诉什么？你说要不要录音？这个你们会是怎么想这个问题呢？洛律好像有2个档，工作档和休闲档。工作档的时候，那个表情完全一张工作脸，笑起来好灿烂。常识性的想一想。我觉得我可能会征求一下他的同意。对。先寒暄几句，然后再问一下。对。那我先出去接他们，然后顺便先点单。不用，你就坐着。他说他到了。他说他到了吗？对了。要么。
还震惊了一下。为什么我？你们好，你们好，我是敬天工程的实习生张雅琪，然后里面还有我们另一位，还有我们的骆律师。哇，果然要哇，好 fancy 啊！大家，我们一起来讨论这个。好的，对，那我们跟 follow you。好。哎，来了。Hello Carrie。 Hello， 你好，好久不见啊 ，Stephen， 幸会。你好，汪雨桐。对，然后这是我们的实习生王律师。你好 ，Carrie， 这样子。哎，请坐。哦，你们已经把我们发过来邮件的合同打出来。是的。好的。你好，就是我们想先和您确认一下，您介不介意我们再录个音，然后方便保存我们的就是您提供的一些信息。好的，可以，就是可以是吧？现在是我想要解约，但是我想要解约又想拿回我2个账号。是的，还想就是尽量不要交违约金，因为他们这边是要提出交100万的违约金，因为我是学生，那么多钱我现在也拿不出来。然后如果账号他们都要拿走的话，以后我要是从事这个方面的话，我就很吃亏。他要再做到250万粉，其实对他个人来说是一个非常难的事情。首先，这里是写的经济合同，但其实有一种可能是并不是经济合同，而是劳动合同。但是如果是能够把这份合同认定是劳动合同的话，就会特别对你有利。所以说，首先我们需要确定这个合同到底是经济合同还是劳动合同。首先的话，想请问一下，您直播吗？直播。直播的话，是工作地点是在哪里？就是公司，是1周有5天这样子。每天直播时长是？他问的好专业。8个小时。8个小时。是。这2个号的注册的时间都是在签约之后吗？我的小号是签约之前就有的。哦，所以说您相当于是自己先有小号，火了之后，公司来签约了。也没有太火，对，然后就签约了之后，公司注册了一个账号。一个账号给我，是的。公司给你的策划、运营，你们怎么合作的？有3、4个人。明白。所以说这个大号相当于全部都是由公司来的。是的。明白。好，然后它的活跃度，您知道您粉丝的活跃度吗？就比如说重度活跃的粉丝有多少？这么专业。这个重度活跃粉丝，因为取决于他当下那一条的流量走得好不好。有点惊讶的，张雅琪的话，我觉得她的风格比我们面试的时候其实要收敛了。包括一开始的时候是张雅琪先主问的，她把我们之前预计要考的所有考点是全部都问到的。那这个大号的绑定的手机号是您本人吗？要确定账号的归属，确定双方之间的权利关系。对，所以具体问题具体分析，要问的比较细，你知道它整体的这个合作模式。这公司的密码也是他们改的，而且他已经隐藏了我所有视频，然后改了头像，换了网名。他为什么采取这样的行动？是我想要解约，因为我觉得收入没有跟我想的那么好，有时候要唱歌跳舞什么的，然后我可能不太适合做这一行。好，行。哦，还有一个问题是，请问您的公司真的有按照合同给您交了社保公积金吗？没有交。因为他们说我是在校学生，他们说会影响应届生毕业，然后就没给我交。是不是如果交了五险一金，就是更好界定成劳动合同？对，交了的话会更有利于，更容易界定为劳动合同。对，因为这个合同上有明确写，你跟公司是6-4分，公司6，您4。是的，6-4比例。哦。我想问一下，我看合同第6.3条规定，收益是以月度为周期进行结算的，就是公司是这样做的吗？是的，但是他们还有5万就是拖了，还没给我。哦，有5万欠款的工资还没有给你。哦，明白。然后我做了一个 PPT， 大概是这样。
我觉得是以4个部分为主要的内容。第一个是争议焦点，然后我可能会基于劳动合同和复合型合同分别进行一个介绍。复合型合同指的就是你们所说的经济合同，对，经济合同。第一个是争议焦点，就是以我作为一个可能实习生的角度来说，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一个合同的定性，这可能直接决定了案件的走向以及法院的判决结果。这个劳动合同的认定标准，这个是根据劳动保障局，然后是北京市中级人民法院的一位法官写的一篇文章，然后还是比较具有权威性的。把我们经纪人老师已经整懵了，这个有点在讲困了。第一个就是工作时间的控制，因为我们认定劳动关系主要你有没有实际的向这个公司沟通的过程当中的话，汪雨桐他是给人感觉就是你在考试。他感觉他面对的是一个老师。国家实行劳动者每日工作不得超过8小时，所以它是有一定的劳动法的一个属性。但是不是它里面只要是不交五险一金，而且公司在合同上也没有承诺要帮他交五险一金的，就已经被判定为经纪约？因为我在看判例的时候，好像没有看到因为这一个条款把它判定为立得住脚吗？这一点？我们当然说能够希望帮到他，对，我觉得在法学理论上面说，我们不希望拿太多这些无用的举证，然后人家就觉得说我就在你身上投了钱了，然后你现在就是要跟我走，你不跟我走你就结束，很直接，课本跟实践撞了，他的表情也不太好，所以而且问题是，一旦闹僵，他就是生路一段，对，所以请两位帮他决定这个生路的这样一个时期。你可以先说。你先。就是我现在的想法哈，如果他是签的账号的话，公司必须要在合同上写明确你的账号是叫什么名字，你的 UID 号是什么，是必须要写明确的。但是他在这个并没有，这是很关键的一个点。但是它上面有没有签？就是你这个人是属于这个平台，就是签给我们的，有没有这一点？他有，他说。独家享有乙方的全部主播事业的经济权，全平台独家约。不要担心，会有办法。好，谢谢。这是个经纪约，还是个全约，要命。我看他们没有一些改善的方案，只是特别坚定的让我解约的话要付个违约金，然后再把2个账号给他们。然后我要是把账号给他们，我以后的路就很难走了。我已经不愿意跟他们在一起合作了，对，就是你也比较坚定，是吧？是的，因为我觉得他们在做他账号的之前的很多个月，就算是没有人看他直播，他都一个人要坚持把这个直播播完。一般来说，你在一开始做直播的话，在线可能只有几个人，2、3个人，他要一个人讲，一个人跳，一个人唱。我就想的就是不才艺表演，就是直播时间短一些，然后就对。这又有一个问题啊，你这个合同上明明签的是每天4个小时，为什么变成8个小时了？他们说要8个小时。而且是因为这个视频作为一个博主，你只要这个月不更，下个月不更，你就算有250万粉，你也没有热度。我想就是尽快解决。那我觉得最快的方案就是通过诉讼途径是不太合适了，这样。因为你这个期限时间太长了，我觉得还是要跟公司看怎么协商。好呀，我觉得到时候你可以去和机构然后聊一下，然后看一下我们什么时候能够尽快的和对方然后有一个磋商，然后到时候今天也请2位实习生，然后刚才我们聊了很多的这样子的一个信息，尽快的做一个梳理，好吧？那可以请2位先回办公室。辛苦了，辛苦2位，谢谢。我们再稍微聊一下，这样。好。那我们先走了。辛苦2位，谢谢啊。谢谢。竟然没有人了，他们去哪儿了？
Hello，我们回来了啊。你们还没吃的呢？我们没有心思吃。为啥？你们感觉怎么样？就是一头雾水，就是那种。这是躺平的表情包。我就想躺着，现在。我要不躺着？我们躺会儿，我们俩。我天哪，我简直。好困啊！我下一秒就能睡着了。别，我们明天才是最重要的，可能。感觉今天才刚开始。我其实特别能够跟依依共情，我特别知道她的处境。你有这样的经历吗？不是，我没有这个经历，但是我有直播的这个经历。我以前直播是8个小时、10个小时，播过半年，就真的很累。哦。曹律师回来了。走吧。职场的休息，5分钟。哎，我感觉看到好多案子都没有用了。这样子，然后今天晚上的话呢，我们娱乐法的权威律师，因为他本来是下午要跟我们一起参与的，然后他因为他航班延误，所以说的话，他刚刚到深圳，那稍后晚上的话呢，他会回到办公室，然后到时候权律师是会给你们一些有关这个案件下一步怎么走的一些指向的。好。哦，呼吸困难。主播解约案，我们就请金靖老师帮我们分析。你刚才听下来什么感觉？如果我是他的话，我会比他更慌。作为当事人的话，天天跟老板哭，我求你，我赔不出来100万，救救我吧！他遇到那个情况，好像过去几年很多人都遇到过这种情况。对，说的时候都说的可好了，给你这个资源那个资源，然后你就发现其实什么都没有。操作起来好像是只分成，对，是拿钱但却没有投入。然后就说那咱们不合作，老板就说哦不合作，咱们有一个违约金，有可能签的时候都没发现啊有违约金。林林老师，这难度你觉得突破点是在哪？这个行业因为这几年就是刚刚兴起一个行业，还没有形成一个整体的行业规范，也没有标准的这个合同范本。那很多对法律关系的认定要基于双方签署这个合同，很多合同条款是存在争议跟模糊地带的。你就如果说我签的是经纪约，那么你解约的时候就必须履行这个违约条款。从他的角度啊，我在不想履行这个经纪约的时候，我就把它往劳动靠，就是我是受雇于这个经纪公司员工，是劳动合同关系。那这样情况下呢，我可以随时解除，我就可以不赔钱。但是我的行为是职务行为，这2个号就归属于公司了。所以说你既要又要的话，这个当中是有对冲的，所以要想明白，就是我要跟当事人聊明白，你现在究竟想要什么，我帮你朝什么角度去争取。漂亮，要钱还是要号？能不能既要钱又要号？听明白了。普法也太重要了吧？法治中国，对不对？这些小小的细节稍微谈，马上就能想明白，少走多少弯路啊！陈律师好。哎，给大家介绍一下，然后这个2位实习生，然后是汪雨桐还有张雅琪，然后权威律师的话是我们今天工程娱乐法业务的律师。这名字太适合当律师了。要对方委托人质疑，哎，我是权威。刚刚已经在那个今天工程的网站上搜了一下，已经做过功课了是吧？这样啊，那个，我觉得我还是提一些方向。然后呢，这个谈判原则上我们并不是要争一个对错，所以不妨多去想一想，我们可以抛出哪些东西是可以作为向对方去施压的条款，包括违约金100万
如果真的去打官司，最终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再深入的想一想啊，劳动合同或者是经济合同的定性，你们两个考虑一下，在这个合同的定性的不同，会不会影响账号归属的不同？徐老师说的那个，对，考虑实操了，这超出了雨桐的知识面了。好呀，那明天我们是跟对方有约好时间吗？下午3点。下午3点是？对他们来律所。就现在已经是确定了，明天3点。没告诉洛律。不是这个，我觉得是一个你们应该要养成一个习惯的。就是当客户跟你提了3点，就是你们还是实习生，很显然这个不是你们独立去处理的一个事情。即使是你们独立处理的一个事情的话，你们也应该第一时间跟团队来同步这个信息。对呀，我要是有安排怎么办？因为这样子的话，我现在不得不去改我3点的原本的这样子的一个会议。因为如果你跟依依当时那边是已经约好了的话，对这样一个自律的人，你要动他的时间。对他这个5点半起床，6点半健身的，心口上划了2刀。可能是忘了，是不是？我希望以后不要再出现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可能我们稍后先回座位上面坐一下，然后我到时候再来找你们，好吧？谢谢。谢谢陈律师。谢谢秦律师。没想到，真的刚进职场有很多细节根本想不到。苦笑。我还在这看书。不是这种。这样一起聊一下。啊，谈了这么久，哭啦？哭了吗？肯定会哭。其实刚才讲的，其实我明天下午的会，我现在可以去调整。但如果有一些情况下面，可能我是没有办法去调整的，那可能到时候明天就会非常麻烦。那这一些工作上面的一些习惯，我希望你未来一定要去注意，好吧？今天我觉得有做得好的地方，然后这个风格继续去保持下去。因为今天晚上早点回去休息，然后因为确实昨天搞得非常晚，然后今天有一整天，然后今天晚上好好回去放松一下，明天再回来，你还有一个半天的时间，然后接下来准备和对方，然后再去谈判沟通的这样子的一个策略，好吧？可能不自觉的眼泪就掉下来了。真的好难过。哎，关键雅琪她确实不是那种性格，她就是一个大大咧咧，她很直率，但是细致周全，她真的还要修炼很久啊。刚才跟你讲过什么？磨刀不误砍柴工，好吧，赶紧回去休息，今天已经很累了。这样子，我希望你们明天能够有一个好的状态。如果你今天晚上没有足够的这个睡眠的话，明天在最关键的时候的话，然后接下来掉链子，我觉得这个是不符合我们当事人的利益的。赶紧干。好的，好吧。谢谢。哎，我刚才竟然没有1秒钟站起来，我真是。你为啥要站起来？骆律师来跟我讲话，我当然要站起来。但我脑子里面现在有点，其实有点懵，有点懵。他刚才晃了一下，你看他站起来的时候晃了一下，对，有点累的，有点麻了，有时候其实脑子也想不了那么多，已经木了，感觉他脑子里就全都是我把时间搞错了，我把时间搞错了。对，自责、内疚、
愧疚。走了，拜拜，拜拜。我也走。哎呀，压力真的好大。是拜拜。好的。骆律师还在工作。妈呀！3单车都被取消了。哦，我天！啊，太崩溃了！这简直是压死最后一根。哇，这种真的太难过了。就是一个很小的事情，然后突然就一个引爆，对，就彻底崩溃了。那种自责是会无理由、无理性的、盲目的扩散击溃你。Can you give me a sign? Can you beat back the night? Can you make things alright? Can you hold me? Can you show me the light? Hello， 你回来了。你感觉今天心情非常的不好，今晚吧？怎么了吗？没有呀，没事吗？是不是骆律和你说什么？还都是我自己的原因。那必不可能是你自己的问题。我最主要就觉得我不管怎么搞，我好像已经很小心了，但是还是会出错。真的已经很小心了。哎呀，我的天哪！就是有一些你明明可以避免的，但是你就是不，就是还是发生了，就很难受。因为是刚开始吗？吸取一个教训，有什么事情当时就要做，不要想着等一下就没有了。为什么会有这个感悟？我们今天就是我们当时客户说今天下了3人间，然后我就跟雨桐说嘛，然后我们2个就在骆玉办公室门前徘徊，他在打电话，然后我们就没有进去嘛，然后我就忘了去。你想过，结果放着，然后可能就忘了。然后呢？然后刚才晚上10点多骆律问我们的时候才说了这个，然后骆律他下午3点有会，他还得推的。哦，也是因为这个。身边有个人能说一下，真的好宝贵，哪怕是平静的陈述一遍，就会好很多。我想给我来一打许文婷。谢谢，加油！
哦，哎呦，听不得别人这样讲话，我真好难过。人有时候崩溃就是一瞬间，就是而且是特别小的事情，然后就整个大触发，我简直了。想到很多自己很年轻的时候，感觉你已经觉得已经倾尽全力了，我尽全力了，就是考虑不到那些目标就在自己能力边界之外，那种绝望无助。我以前刚那个就是火了之后，大家就会觉得，哎，你也挺搞笑的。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有一档特别特别大的节目，然后呢，他邀请我去做当中一个 NPC 的环节。然后他有好几个答案，我就要 cue 那些参加这个常驻的嘉宾来我这儿，然后我让他们猜。结果他们来了3个人，一下就猜出来了，所以我那个环节就是废的。然后他们搭了实景，然后那个导演就非常的生气，然后我就想，哎呀，这也不是我能控制的哈。然后我就当时也很不安，然后呢就休息了，就他们都要在等人来的时候，我是个异性人格嘛，因为那是个户外的一个综艺，然后就会有很多粉丝来看，然后他们就来，我就跟他们聊天，我说，哎，你们这么热的天还来，这么喜欢，然后那导演就冲过来大骂我说，怎么啦？喝酒啦？来录节目，疯什么呢？然后我就当时那么多人，然后我就因为我是那种如果有这样巨大的冲击，我就会立刻想办法化解，我就说，哎，对不起对不起，其实心里面已经不行了，但是就是还要强颜欢笑，因为你不知道下一个还会有人来，这样花了很久去调整这个心态，好让人心疼。就是其实你很难过，但是像你这样的人，他就会还要那刻还要再想化解这个问题。对。然后当时就是我又是刚出道，然后就觉得哎呀自己是不是不适合干这行，但后来就好啦，后来我还碰到这个导演了，我说你当年可是这样骂过我，他说哦是吗？那你有没有送他2瓶好酒，然后让你多喝一点？我才不送他。我其实，在看到就是洛绿让他回去休息的时候，我当时就特别有感触。我当时想到了我闭关复习考试的一段经历，我就是每天都在。从早上8点开始上课，一直到凌晨1、2点，我都还在自己在学。老师其实过了2周就开始劝我，他就说，你还是得休息。但是呢，我就是一直在逼自己，我说我不能休息，我说我一休息我时间就来不及了，所以我一直在一个高压的状态下。但是在考试的前几天，我的一个老师给了我做了一套特别难的试卷，然后我发现以前我会做的题，我一道都不会做，然后后面的大题，我怎么算我都算不出来。那一瞬间我真的就崩溃了，我整个人就傻了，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然后我给他发了个微信，我说我想休息一下，我做不下去了。我坐在那儿，我就一直在看那个卷子，我就拿那个搜题的那个软件，我就想看答案，我想自己看看我能不能理解，但是我发现我也理解不了。那一瞬间我很无助，然后我就绝望了，我就拿着我的那个草稿纸，我就疯狂的画出那个 A4 纸，发疯了，就在疯狂的，对，真的是有点发疯的状态。我就是靠那个在发泄，心理上会崩溃，就是缓解不了，我就一下午其实都不知道该干什么了，学不进去，放松没法放松，就在那儿坐着，整个人的灵魂扭作一团，揪在一起了。其实我特别心疼这2个女孩子，王雨桐，她自己给自己压力很大，我想是来自于她从小的成长环境。王雨桐一定是自己出生在一个还不错的家庭环境当中，而且可能相对比较传统，所以导致她自己给自己的压力和她所认为背负压力很大。每个人都会讲说，你努力的方向比努力本身更重要，可是努力的方向到底应该是什么？每个人深陷在当中的时候，其实也是迷茫的，尤其是年龄、阅历的各方面的经验。所以我特别心疼他的原因，就是因为在这种情况下，他一方面要努力，一方面又找不着方向。我很开心看到了他的坦诚和真诚和努力，所以我特别希望看到的是，就是不是说这次他成功不成功，而是他在这个过程中有没有收获、总结和蜕变。对。所以一方面心疼他，一方面也希望看到他的变化，一定能看到的。我觉得那个小明哥说的特别好，然后因为雨桐，我就很想补充一点点。
他比较打动我的一个地方是他刚刚说了很多，有一句话，他说我知道我现在不行，但是我知道我的这个差距短时间是补不上的。他很清楚的知道这个东西不是靠我现在说我努力熬到5点钟，我就可以迅速化解这个东西的。所以那个点就会觉得他很有那个初入职场那时候的那种绝望，就是我没有办法这么做到。但是他在这种绝望的里面，他其实还是行动优先，他还是先去做这件事情。对于他来说，在职场初期，我不知道该做什么，但是我会通过这个试错去知道我不该做什么。在我年轻的时候，也是刚刚那个时候几年，我跟您第一次19年，对，就是百乐门。对我压力也挺大的，但是小明哥人就特别的好，我觉得就像落绿之于雨桐他们2个一样，就是一个很好的前辈。当时我们是在节目里面还要开您的一些玩笑，然后小明哥就非常 OK 的，他说我什么都可以说的，因为有时候你会不知道怎么跟那个真正的老师和前辈怎么接近，但是前辈一旦放下姿态说没事儿，我都能提，这不很正常吗？你在这个行业干就是这样，你一下子就会知道哦，原来是这样的，就会一下子让人很放心。小明哥说自己是一个铁憨憨，我特别相信，因为就是属于他很多事情他真的是很想做好，但是可能他有的时候确实没有考虑到那么的发散，那么的细，总是被一些有心的人他可能截取到了其中的一点，而且他帮过特别多的人，就是已经是叫什么？不。哦呦，不能这样啊！要练了。但是我觉得小明哥他最厉害的，我真的一直想跟你说，我觉得真正好的前辈，他给我们的后辈展示的不是他有多好多完美，而是他如何面对不好，如何倒下再一次站起来。我觉得这是对我们，因为我们自己也会遇到过很多困难。说中我内心了，再说我要哭了。小明哥哭了啊，真的，他有眼泪了。要，真的有，下去，没有。事实上，面临这样巨大挑战的，并不是只有雨桐和雅琪2位，我们即将看到的是刘律组的胡明昊和王毅、言语2位，他们将正式面对他们真实的挑战了。这一轮谈判呢，决定了接下来好几条线的走向。一方面决定了这2者之间的成败。如果王毅在这一轮获得了胜利，那就没错，新的悬念还将产生，就是剩下我们还有3位在悬崖边缘的朋友，还都是0分，他们在各自的组里又要怎么样去往下走他们的生命线？这个太关键了，这个视频。我们也希望我们观察团的各位保持着那颗推理的心，因为接下来可能跟我们的点灯密切相关。来，我们来看下一段 VCR。哎，你在看什么呢？我在兰蔻谱写你未来上学习了解职场的逻辑和规则这个课程。目前老师讲到，在职场中要踏实工作，同时也要敢于表达自己，提升自己在团队任务的参与度。那这个课程还挺好的呀。让我更清楚地知道后续实习要调整的方向，更好了解从学生到职场的心态转变。加油，你可以的。你卷头发。先讨论一下那个。OK。你昨天回去有什么进展吗？我昨天回去发现我们好像漏掉了一个东西，我们需要串起来。漏掉啥呀？我们不是之前一直在想，就是首先从旅行不能这里告诉他们，如果你要是想走回购这条路，你拿不到你想要的。我突然想起来，刘律师有问我们说，那万一果子这边就是想直接诉呢，对吧？这个我们是不是漏掉了？好像。对，我今早还在想这个问题。可能得找案子。OK。哦，对，我还想问一下你仲裁的这些东西，仲裁你觉得大概有什么？仲裁就是第一步应该是根据协议要求开股东会，这就是30天。那我们是有权利第30天开的吗？就1个月了。然后第二就是30天后，如果没做出减资协议，那 MC 公司就只能提出仲裁。被申请人收到仲裁通知后45天要交答辩书，这又是45天，所以这俩能拖个75天。妈呀，2个半月了。拖字诀
之后就是一些拖延的战略，仲裁员回避拖个15天，仲裁员挑战完以后至少要经过20天才能开庭，收到开庭通知后5天还可以出延期申请，就又可以挣5天，那就是115天。然后这个仲裁裁决要送达到2S 公司这边，可能就117到118天。我们按117算吧，先算一个最短的。但是这个还没算那个就是协调开庭的时间。哦。所以我觉得120天是个比较合理的估计。OK。4个月的话就已经到今年年底了。所以我们不然期限就先算到这个时候。先算到这儿了，120加。后续看看还能不能再拖。后续是可以拖的。那我们现在把我们的报告分一下工。OK。谈判想法，我想放到第一块，我们一层一层的打。首先，先告诉投资人，我们总体的一个思路是共赢。第二个是仲裁这边，因为我们流程可以拖得比较久，所以愿不愿意在仲裁的同时考虑和解？这一块不然就我来总结。对。挂牌交易的部分也可以我来，回购条款这块也可以我来，减资的问题我可以再找一下。要不我找减资，因为我感觉你对第2个比较了解。好，后面那都我的。截止到1点半之前，哪一方的进度严重的落下来了，就可以帮一下另外一方。好。我们这边可和谐了，我们这边两个人一直在一起准备，就像你说的，肩并肩在准备。刘律有一个小挑眉。刘律太可爱了。刘律太懂了。对，不像对手，像队友。对，因为案件难度特别大，所以他们现在迸发了他们合作欲。对。我来确认一下你的案例，把它写进来。我觉得他们俩在这个 case 当中表现出来的合作精神，我完全没想到，进步非常快，抗压力非常强。哎，他俩要不是对手该多好。现在要磕 CP 了。饿了。他们的 CP 名叫胡言乱语，也可以是名言名语。哎，名言名语好。对。如果我们能再找到一些有利的判决，起码这样表示是有争取空间的。先给公司这边一点信心，然后我会把这边填掉，在3点钟发给他们 ，OK 吧？先发吧，现在刚好3点，你把它填进附件，然后直接就发。他们这个案子要谈完了，可以去吃一顿潮汕牛肉丸火锅。你是今天饿了是不是？现在你现在整个重点都在。先松一口气吗？吃饭。废寝忘食的。然后我带你们去吃火锅。哦，这么好。妈呀！天哪，还真的去吃火锅了！我这什么嘴呀？没有什么事情不是一顿火锅可以解决的。馋死了。说着都流口水。我负责买单，你负责点菜，你负责吃，好吧？要让胡同学吃饱，他还在长身体的时候。好，明白。我也不长了。你这2天跟大家相处的愉快吗？好像在忙案子，还没有来得及相处。老跟我相处了，可能不太愉快，那也没办法。我觉得我们组的氛围还挺好的。就我看你们俩工作那个状态还是挺好的。我觉得胡同学非常善于合作。对，我觉得你们俩没有各做各的，因为本身这个题目的难度其实是非常大的。但是你看这个课题能让你感受一下，就第一个你的法律知识点可能缺什么，对吧？第二个，特别是应用到商业实践当中，我觉得昨天晚上你整个人脑子是不动的，就是你把固定的问题问完之后就我问完了。我感觉就对面2个客户的眼睛能看到我的灵魂，我灵魂里没有公司吗？被看穿。那你选这课题真的很有勇气。对，我当时以为你是在公司法方面也跟我有差不多的经验那种。没有。然后我当时完了，我估计也凉了。他写名字之前瞅了你一眼，你看到了吗？没有，我就想看一下，就是如果他还是那种杀气腾腾，对，你就不选了是吧？对，但是发现他很和蔼，然后选了。要命了，和蔼。和蔼这个词合适吗？不应该是温柔吗？对啊，我就是。你不知道第2场考核的时候我们打辩论嘛，然后他们不是拿了第1名嘛，然后就前3个人无论什么问题漏了，他最后站起来，我那一刻整个人在发光，你知道吗？他4遍。对。哇，厉害。
兜底男孩。我打辩论一直打不了4遍，因为照理来讲4遍要看很多的书，对，你要从一个更高的高度，对，要拔嘛。对对对，我是打1遍的。哦，我是打1遍，那就是个花瓶的。我理解1遍就是个花瓶。花瓶多。对对对，然后呢，我要顶一轮问题就可以了。我可怕2遍3遍了。2、3遍其实我也打，我还挺好奇给你打辩论当对手这种感觉的。就我不会是那种就是站起来就往前倾的，就是那种比较凶的。哦，想动对手还不简单，给你们俩创造一次机会。那不用。在我这儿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都可以直说。你们今天晚上早点休息啊。好。好。奖金旭瑞吧，还是？拜拜。刘律好好啊，又带你吃东西，又让你早点休息。他很直，但是他又很细心，很贴心。哎，你现在在研究什么呀？我在研究这个惠普星 Book Pro 14的视频控制中心，特别高科技。怎么说？就在视频会议的时候，它可以 AI 自动调整画面的亮度、色调，还能自动跟随人脸，时刻保持最佳景别，特别智能。那用惠普电脑来开视频会议，岂不是像面对面沟通一样清晰？对，厉害。我们可能还要分一下，就是今天谁主讲？开头你先说。OK。但是我在想，我们应该要在最快的时间先吸引他们注意，让他们愿意把就是我们给他们提出来这几个障碍先听进去。然后如果他们追问细节的时候，我们再把报告里面什么根据什么什么什么那个条款啊，因为对方也是律师，他肯定也知道这些东西。我觉得简直要不然说其实可以现在给他们把水给他们准备好。行。开水，泡茶泡我看。对对对。你紧张吗？紧张。你不要紧张，你不要紧张。没事。不是你接不上的，我会帮你圆。虽然我也圆不上，但是我会偷换概念。圆不上就看刘律。对对对。我会偷换概念，这真的能让他放心吗，朋友？这个安慰。你看我们俩分个工怎么样？我再去查一下那个股权积压的风险。好，看我去接他。有这么个搭档就很踏实，很踏实。他们俩都是能让人踏实的那种。见对方律师了哈。对。胡言乱语上线了。哎呦，小胡什么时候这么惊慌失措过？哎呦呦，又走错方向了。紧张啊，满脑子都在过内容。你好，胡律师是吗？梅林是吧？你好，咱们看怎么上？哎，跟我来。来了，红圈所资深。好久不见，刘律师。来。哎呀，上次证券业协会那次谈完有3个多月吧，差不多，再没碰过了。差不多，就是跟刘律对话的这个 level。上一次我们还是吧同坐被告席的战友。今天希望就最后吧，也能有一个。你好。你好，谢谢。你们已经认识了哈？我跟小胡认识了，跟另外一位小王。是的，我也姓王。遇到了本家。哎，请坐。先赶紧拉近关系，我天哪，这对方这优势局。我稍微牵个头哈。按照咱们的合同约定，30天之内应该是要启动这个回购的减资程序的，所以我想今天咱们是不是可以先聊一下这个减资程序的时间？咱们打算怎么样推进这个程序？我们双方如何配合？哇，他像换了一张脸。对。刚才是聊感情的时候，现在是聊事儿的时候，强势。这个我们一定会谈到的。然后在我们整个方案开始之前，我们也是想大概表达一下我们的态度。感觉不好谈啊。
对方是一下推到底，你得往外一点点拉。其实实控人这边还有公司这边态度很明显，就是我们还是不希望失去跟 MC 公司的合作。然后MC 公司这边其实我们了解到应该也是有一定的诉求，所以总体来说我们这边也是以一个共赢这样一个原则为首的。咱们公司内部在做决策的时候，肯定要提交一个可研报告、可行性研究报告。所以在这个报告中，我们其实发现了不少的这个障碍。这个措辞温柔又有力啊。具体来说，其实有3个。第一个就是您这边提到的减资程序，其次就是国企它在交易产权的时候需要进场交易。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如果我们真的启动仲裁程序的话，那么在执行方面肯定也会有一定的问题。所以接下来这个障碍我们就分别来给您再讲一下。我可以先打断一下王律师。打断了。我可不可以理解为您方的当事人现在想要跟我们表达的意思是，协议您方认为无法履行了，或者是不愿意再履行了？因为我理解起来才听到后面有这样的一个障碍。好厉害，好直接。我们也不用兜着圈子，都是律师。您方的当事人是准备违约，只是现在想告诉我方的当事人，您方有违约的理由吗？什么叫资深？你看。不是，我们提出这个障碍其实是站在 MC 公司的角度去想了一下 MC 公司它现在的一些烦恼。投资公司本身就是要盈利的，所以我们肯定也不希望就是说违约，甚至是导致 MC 公司和咱们公司都出现一个两败俱伤的情况。所以这个前提其实我们这边还是非常友好的，违约等等相关的行为我们还是尽量会去避免。然后这一块我们会在聊完就是 MC 公司这个障碍之后的和解方案这一部分，然后我们可以再来继续的沟通。您可以继续，我愿意听一听。好的。以柔克刚。首先就跟您说一下，刚刚也是您提到的我们这个减资程序的问题。根据这个九民纪要它的第5条第2款的规定，投资方请求目标公司回购股权的，需要首先完成一个减资程序。没有完成减资程序的，人民法院要驳回诉讼请求。结合本纠纷的话，如果您公司要求我们公司执行增资协议第10.3条的回购条款，那我们按照公司法和九民纪要的规定是必须要先完成一个减资程序的。我们公司毕竟不是 2S 公司的唯一的股东，然后您公司还有甲乙丙丁4个公司。那基于我们对这4个公司的了解，这4个公司还是对于我们的航天项目有很大的信任和信心，因此在减资的股东大会上，很可能赞成票超不过2/3，我们也没法做出这个减少注册资本的决议。结合九民纪要规定的话，这个减资的程序可能是无法顺利推进的。关于这个国企需要挂牌交易的这个障碍，其实也非常的明显，因为32号文它白纸黑字的写了说，如果是国企，你现在要把你所持有的这个企业的产权去交易出去的话，必须要在相应的产权交易中心去把这个进行一个公开的交易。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很难去保证说，就是取得这个MC 公司现在持有的 2S 公司11.8%的股权的对象一定是 2S 公司，因为它是一个公开交易，总体采用的是一个价高者得以及设置各种各样的这个资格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这个问题我们理解MC 公司在如果想要执行回购条款，其实也有一定的困难。刘律的眼神一直对他很好，欣赏有加。然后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觉得如果说真的一定要执行这个回购条款，其实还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们最终的目标是要防止国有资产流失，这个目的可能达不成。因为 MC 公司也是国企，然后是要遵守这个国有企业资产监督管理办法。然后这个办法的第1条就说它这个目的是防止国有资产流失，所以我们也相信，不管您的客户是受到上级人民政府还是审计机构的要求你们尽快采取措施来保护国有资产，其实它的目的也是防止国有资产的流失。那您也应该知道 2S 公司现在账面上资金是严重不足的一个情况。那我们也理解您想快速进入这个仲裁程序的原因是担心 2S 公司的资产进一步减少。吴律师，抱歉，我需要先打断您，再往下走哈。我有一些不同意见，我们需要先澄清一下。
当您刚才跟我们提到说我们的第一目标，我们希望诉求的是能够尽快收回投资收益的时候，您不知道有没有发现，您对我们的预判本身已经出现了矛盾。我可以很清楚地告诉您，对我们 MC 公司来讲，投资收益的回收并不是我们第一位要考虑的，我们要考虑的是国有资产在运作过程中的合规，我们也更多要考虑国有资产的社会责任和它的政治责任。双方在签对赌协议的时候，您方的当事人是知道，特别是 X 先生是知道最后他要以自己的名义来回购这份股权的。那么在今天的这个当下的时候，您告诉我，您清楚我方当事人没有办法，或者在您方看来，我方当事人没有办法把这个股权转让到您方当事人名下，所以我们合同是没有办法履行的。我们不接受，也不认可您方当事人提出的自己不愿履行这个合同的表态。这是否意味着您方当事人在签合同的时候，明知合同客观上无法履行，而仍然与我方当事人签订了这样一份合同？是否意味着您方当事人在签订合同的时候有欺诈的意思表示，甚至可能构成合同诈骗罪？天哪！就是不仅要去亏钱，还得要坐牢，我的天！如果今天我们双方的沟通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之上的话，那我想这应该是进一步加深我们要去提起仲裁程序的意愿。澄清一个误会啊，王律师，这个我们的当事人当然是在签订合同的时候是不存在合同欺诈的故意，而且我们当事人经过跟我们的沟通，他们也是想要继续履行这个合同的。但是既然咱们今天来协商，就是说来找一个对双方都有利的点，所以我们方提出了一个方案，就是我们能不能用我们的股权也好，用我们的这个火箭发射技术的专利的知识产权也好，来给您这边做一个担保。来打消您这个对于国有资产流失的这个顾虑，这样您既能完成您对这边上级监管机构的责任，我们也能继续我们的研发。怎么担保呢？这个我可以给您来解释一下，就是合同订立当时肯定，首先我们这边是不存在所谓的合同诈骗罪的，然后这个事情就先收个尾，然后我来回答一下您刚刚问的这个问题，就是说。咱们这边现在主要的诉求其实是找这个实控人，想要让他去购买股权。但是现在咱们也知道，实控人把他所有的心血，还有他毕生的一些资产，基本都投入到了公司里面。我们理解国企这边确实需要合规的要求、社会责任的要求，确实需要立刻起诉。起诉我们也觉得没有问题，但是如果我们再往后多推几步的话，起诉之后。就算赢了的话，拿着这个生效判决去执行的时候，没有太多的可执行款。就到这底牌了。我听起来意思就是，我方当事人如果胜诉了，也执行不到钱。到底在这个合同的履行过程中，谁是那一方不诚信的，谁是那一方违约的？这已经是置于一个道义上的。是这样的，这个事情完全不涉及诚信的问题。就是不会配合执行跟不能配合执行是两个概念。不会这边是说我们可能有一些欺诈的故意，但不能是说实在是没有办法了，对吧 ？X 先生为了公司整个的发展，为了推动中国民营火箭的进步，把他自己全部的身家都投了进去。其实现在局面也是我们非常不希望预见到的，包括在合同签订的时候，言语的临场反应非常的好。他对于节奏和氛围的把控很好，什么时候做怎样的一个澄清，什么时候把话给兜回来，表现的态度又是情绪很稳定又很温柔的一个态度。我理解哈，我也很希望听到，就是 RS 公司和 X 先生现在对于我们这个事儿到底是有一个什么样的解决方案？首先是这样，就是我在说第一个解决方案之前，可能要拉回到就是你刚刚提到的这个国有金融企业，它在挂牌交易方面可能是可以突破一些限制的。但是其实这个条款很难在实践中落地执行，所以我觉得这个MC 公司是否考虑直接把 RS 公司11.8%的股权在产权交易市场上交易出去？因为这样的话，对 MC 公司来说，首先可以保障你们的收入，因为这个股权卖出去之后的这个回购价款一定是可以取得到的。但也能得有人买。有人买吗？王律师，容我冒犯。
您不觉得您方提出来的这个方案是直接要求我方的当事人放弃掉原来我们签署的协议里的权利义务，告诉我方当事人你把股权市场上一卖，咱们这个事儿到此结束？我平心而论，您这个不叫解决方案，叫做让我们放弃我们在合同项下所有的权利义务，这可能是一个解决问题的思路吗？我对此非常的怀疑。他笑了，针锋相对。因为根据咱们的新闻稿，其实整个市场对RS 公司的发展还是非常看好的，而且这个回购价款不会低。如果说市场对于这个股权价格这么看好的话，为什么 X 先生不努力通过其他的融资方式去把这么好的一个有未来价值的股权拿回到自己手上呢？好犀利啊！现在一方面告诉我们这个股权很好，另外一方面告诉我们这个股权我不要，我没能力要，您不觉得这很矛盾吗？为什么咱们公司不再去寻求一些其他的融资？我可以跟您表个态，就是这个问题其实我们也留意到了。事实上，其实是存在相应的融资安排的，但是因为保密等等其他的原因，具体的细节我们不太方便透露。漂亮，已经想好了，可能对旺贵说这个。哦，优秀，好棒啊！这是他之前提的那个问题，还有没有其他的融资方案？所以其实我们这边也有其他的一些解决方案，我们可以再跟你们再继续沟通一下。我很乐意听到我们接下来的一个解决方案，但是在这之前我们先最后拢一件事情，因为我想我们需要对双方在我们这个协议在整个交易项下的一个身份去做一个定性。不论如何，违约方是您方的当事人，我希望胡律师、王律师，我们能够在这个问题上有一个先发性的道义在我。还是很感谢您愿意来撮合这次合作。其实您刚刚也说，您作为一个国资最在乎的其实是社会责任，包括您之前在我们亏损的时候愿意来投我们，其实也是出于对社会责任的这么一个履行。但是我们有能够达到跟保全一样消除您方顾虑的办法，在您不申请保全的情况下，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股权也好，或者是一些动产、不动产，包括我们的专利权，来给您做一个担保。如果您方愿意给宽限的时间，火箭发射成功之后，我们也愿意给您更多的利益回报也好，来给您更多的权利，在公司更多的发言权也好，以及其他的能够让您更方便的来直接参与到推动民用航天事业这么一个方案。可以，那具体的细节我们可以再聊。那么关于补偿的这个问题，如果说我们要延期的话 ，RS 公司和 X 先生两位希望延到什么时候？对方已经考虑这个了，证明他们已经成功了一半了。对，我们是希望能够延到25年的6月。25年的6月这个时间点，你们的考虑和依据是什么？您方的？我们的考虑和依据主要就是基于这个2年内攻克的可能性为90%的这个判断，后续像您说的这个具体的技术特征也会提供给您这边。而且如果这个技术被攻克发射成功的话，投资方的收益也会有大大的提升。所以这个总体的方向就是希望能跟投资方达成一个互利共赢的局面，而不是说两败俱伤。对于这个对赌的延期，我方持开放的态度。成功了。我觉得这太精彩了，好精彩啊！教科书般的商业谈判，我看的都已经不能说话了，太赞了！优秀，优秀，优秀。那我这边没有了，看一下胡律师、王律师，您这边？我这边也没有。那行。还是非常感谢您能来的。当然，我们觉得 MC 公司当初来投我们，其实也是看中了对中国民营火箭技术的一个支持，所以我们也希望 MC 公司能成为我们的伯乐，能够助力中国航天事业的发展。如果不是刘律师您说的这番话，今天我就不会出现在这里了。我们也觉得这是体现国企责任很重要的一点。是的。那好，那咱们再保持联系。好的，没问题。好。这样吧，稍后胡律师您方便把王律师的微信推给我，咱们后续有沟通的话再联系。好的，好的。走，刘律师。哇，这段小王的，真不错，还不错，这个跟昨天比有一个质的飞跃。我觉得这不是实习律师，这个成熟度真的非常惊讶，非常专业了。而且他在情绪上面没有什么大的波动，就是问了他什么问题了之后，他还是
他原来的语气，他原来的气场，来不卑不亢的跟他对抗。尤其是刚才王律师那几个绝处逢生的反应，对方无论是从语言上、情绪上、道义上，我们这一点先保密。对。其实是存在相应的融资安排的，但是因为保密等等其他的原因，具体的细节我们不太方便透露。不会配合执行跟不能配合执行是2个概念。他的那种不卑不亢，一直面带微笑，软中有硬，柔中带刚，全部风度，但是又让你心平气和的顺下去。他那几句回应太见功力，你稍微一不小心会让人生气的，会让人惹怒的。内行看门道，我们是看风貌，我们觉得就已经就是范儿上已经起足了。玲玲老师，您给我们分析一下。我总体感觉在这2个孩子当中，其实，在某一个阶段，其实当事人双方是不在一个语境当中的。你其实履行有障碍，让对方律师认为，哎，你是不是刻意设置了这些障碍，有可能构成合同诈骗？当然，其实这个是我觉得也是对方当事人施压的一种手段。对。但在那种情况下，小王他站出来了，就及时的将这个整个的争议焦点，甚至把这个争议焦点推到极致的地方，哎，给极致拉回来了。他说了一句很极端的话，这个问题我们不讨论了，不存在合同诈骗。肯定，首先我们这边是不存在所谓的合同诈骗罪的，然后这个事情就先收个尾，然后我来回答一下您刚刚问的这个问题。就到这收尾了，对，就结论性的，哎，我们回来吧，我们在这个地方有分歧，我们再回来看看我能提供的解决方案，哎，对方就突然之间，哎，再能够延续谈判。这句话辩论上特别常用，就是按住不表，此就讨论到这里，句号了啊，我们开新的战场来讨论。就是他能把事情拉回到自己的战场，继续表达自己的观点，我觉得这个非常的重要。那其实那个男孩子也确实在整个谈判过程当中尽力的在打配合，所以一唱一和还是挺不错的。对。但我觉得小胡也特别厉害，因为我觉得小胡跟小王在最初搭档的时候，对小王就是合作没有那么紧密。他打电话，包括去接见那2位当事人的时候，就是他还会主动发言。可是他经历了那一场之后，他那个2个人谈判的那个主客的之分也变了。因为其实，在这种竞争的关系当中，我经常会看到一些人很倔强，说上一次我主要没发挥好，这一次我再来一次。但他很适当的就是退回来说，好像你比较在行，那你主来，我帮你打配合。是，就是完全是一个为了大局考虑的一个退让，所以我觉得小胡这一点，我觉得做得特别好。我觉得来这个节目真的是能学到好多东西啊，真的，无论是从那个 VCR 里面那些实习生，还有他们的带教律师，我突然就觉得自己这个节目做完之后，可能自己这个智商各方面长脑子了，往上涨。而且他有些话术真的可以以后用，哎，就是别人要说话的时候，他说可以啊，我愿意听一听。我要先打断你一下。对，您不觉得有一些荒谬？就是这样。您可以继续，我愿意听一听。我可以先打断一下王律师。这是一些很强势的时候可以用上。对对对，就是别人说什么我愿意听一听。好的。那接下来要到了我们自己履行职能的时刻，大家觉得这一轮当中胜出的会是谁？那我觉得这2个人配合非常好。他跟小胡2人的好处是，小胡年轻，很多东西是只给的，但这反倒成为了一个试探对方底线的一个很好的一张牌。而然后言语呢，刚好又能够回来兜住，所以他们形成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良性的循环。但是我认为这2人当中，一定是这个女孩起了一个最不可或缺的作用。所以如果这2个人有一个人胜利的话，我个人认为是这个女孩会胜利。复议。我也觉得还是应该是小王。那我们就直接举手好了，好不好？好。觉得这一轮当中，王毅言语同学稍胜一筹的，请举手投票。我全票通过，全票通过。小胡很棒，但不是你的事儿。对，因为他太多那个临场反应的时候都是这个言语对来做的了。那接下来让我们进入趣多多职场充能竞猜时刻。根据我们刚才的投票，我们一致通过，认为王毅言语在这一轮的 PK 当中稍胜一筹。那我们就在这里盖上印章。
但是我又开始愁了。啊？言语如果真的是拿到 KPI 的话，他们不是说有个人要走吗？对，那就是压力给到剩下的3组。要不我走吧，好吗？我从这儿走，你们留一个名额给。要不我走？要不我们一起走，这样空出好多位置。这又不是 offer 位朋友啊。接下来才是揭晓答案的时刻，最后一段 VCR， 我们来看一看刚刚我们投票的结果到底正确还是擦肩而过。来，准备收邮件。他来了，他来了。所有人的心慌的。他们3个才慌呢。对，这种命运握在别人手里。情商加智商的结合，他一个踢馆者位列第1，现在。但心服口服，真的心服口服，服了。为什么结果公布完我更紧张了？不知道。其实这个案子很难。今天见对家律师的时候，是否对家律师是有备而来的。签订合同的时候有欺诈的意思表示，肯定，首先我们这边是不存在所谓的合同诈骗罪的。但在这种情况下，2个人都扛住了，没有一句话没给反应的，进步非常快。团队合作很好，我看不出任何竞争的痕迹。后面的就是给好处的部分，就尽量多你来讲，因为我现在在他这里应该是把坏人身份已经坐实了，所以讲好处的时候我就尽量不开口，可以吧？这个案子当中呢，我不能说言语对胡明浩有碾压，但是是有明显优势的。当然，我是觉得是因为这次的工作任务更适合言语，更适合他去扬长。可能到模拟法庭啊，或者是辩论赛啊这种，可能就更适合胡明浩。需要先完成一个检测。所以我的结果大家也知道了。压力山大了。没事的，你非常好。OK， 现在轮到其他人紧张了，其他人开始慌张了。就锁定在他们3个了，因为他就他们3个0分。哇，你们剪得太难过了，就刚嗨完也不让我们嗨，然后就说有人要走，兴奋劲儿都没有，快乐都没有持续2秒。嗨还是可以嗨一嗨，因为我们毕竟这张盖对了，猜对了。但是我要先提醒各位，就是我们一共有4组，我们要猜对3组或以上，我们才能点亮这盏灯。但是他很好的给我们打了一个样，在林林老师的帮助下，至少我们对场面的判断应该跟导师们的判断是一致的。那还是掌声还要送给我们观察团，送给林林老师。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太棒了！谢谢大家。那接下来我们再接再厉，后面3组继续猜对2组以上，好不好？但是一个新的问题也出现了，就是谁将离去的问题。离别也是不可避免的。那我现在不得不问一下各位心中3个名字，在你心中谁的离别概率会更高？我不希望雨桐走，因为我觉得他就差那么一个就差那么一点机会，我觉得他的小宇宙会爆发。所以我不期待雨桐走。我其实比较担心梁威，对。就是肖阳、朱绰莹和梁威是一组的。那么肖阳其实在前面也是第一，他能力也特别强。没错。那如果这一次肖阳还胜出的情况下，他们2个都是没有 KPI 的。如果说张雅琪胜出，我们还是假定说3个人 KPI 都是0的话，
代教老师说了，就是如果出现平的情况下，还是会根据前面你们的这种业绩的考核来决定你们谁的去留。其实汪雨桐在前面的辩论赛是有应该有加分的很大的表现的，就是他前面有高光的。朱绰莹呢，其实他不是打一辩嘛，他打一辩的时候，其实刘律师其实对他也有过夸奖的，还是完成任务的。对，是完成了任务的。所以说在这个方面的话，我其实对于他来说还是有很大的顾虑的。哇，你逻辑很好啊，所有的可能性都考虑到了，是吧？一条一条，就是还可以吧。无论如何，在最后的时刻，我们首先是要恭喜我们的王艺言语的胜出。王艺言语的踢馆成功，也就意味着他将正式加入到我们实习生的队伍当中来。当然，同时这也意味着有一位，就是刚刚我们提到的3位当中的一位会离开。当然，我们也共同期待在下一集当中揭晓这个最后的悬念。所以各位不要走远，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见，下期见，拜拜，拜拜拜。明天见客户之前，你们各自提供一份报告给我。今晚睡不着了。我需要你们2个呢各自做一个会议纪要，3点钟要对方进行磋商谈判。这是我们可不可以看一下他的合同？对，我刚刚想那个点也是。后续怎么给他们解决的这样子的问题还没有。你们不讨论？他们跟其他的从第一步开始就不一样，不能把那个僵局再上演一次。我想问一下，你们这边现在是一般的授权还是特别授权？我们这边分析报告，如果你都是在探讨可能性，我怎么给客户？这个劳务合同是不能再分包的。劳动局说是有效，回报你确定好这个是不是真是有效就得了。好难受啊，我感觉我准备的都没有用。这样子的一个结果，它绝对不是对你能力的否认。这是我们要的人，是符合今天文化的人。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我们现在通知你，你从今天开始提前结束实习。不会吧？我也想象不到我会在一个职场节目上很激动。一口美味曲奇，工作状态满分。本节目由超好吃的趣多多曲奇独家冠名播出，实力高能进阶 ，offer 轻松到手。感谢惠普星 Book Pro 14锐龙版联合赞助播出。兰蔻谱写你未来线上学习平台，赋能女大学生职业发展。本节目由兰蔻赞助播出。美味持久在线 ，offer 随时开炫。本节目由清爽根本停不下来的炫迈行业赞助播出。offer 令人心动，英仕派伴你逐梦。感谢凭实力智领先行的东风本田英仕派赞助播出。展露优雅真我，职场得心应手。本节目由时刻优雅的浪琴表赞助播出。在我这里答案是特别明确的，就是情绪。最近情绪这个词其实很火在网上，比如说情绪价值啊，很多人能够提供情绪价值，就会被我们认为能给我们带来温暖的一个很重要的力量来源。我个人给大家的建议是，如果在职场当中，大家会很容易被负面情绪笼罩，那至少要有3个途径的疏解机制。要有一个物能够让你一接触到它的时候，很多的焦虑、痛苦、徘徊、疑虑，然后悲伤，这些痛苦要有一个转嫁、疏解和流动出你人生的一条通路，或者是一件事儿。有没有那么1、2件事儿，然后当你情绪真的特别在低谷的时候，它不一定能解决，至少会帮你快速遗忘和摆脱那种低谷的状态，那也很重要。还有第3个最重要的就是人，人背后是情感，亲人、友人、爱人。它背后所指代的亲情、友情、爱情，都是我们非常重要，在情绪遇到低谷的时候力量的来源。所以我给大家的建议就是，在你自己人事物所搭建的情绪防火墙内，找到一方灵魂可以特别舒爽自在、做自己的空间。
上腾讯视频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5季节目讨论区参与节目投票话题讨论，上微博参与令人心动的 offer 议题辩论，畅所欲言你的观点。更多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网易新闻、新浪新闻、界面新闻、智娱、成果娱乐、影视聚焦、环球在线、Do News、一点资讯、华语之声、天意视讯、WiFi 万能钥匙、中华万年历、知乎、丽丽城传媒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5季，每周2、周3 19点更新上下集，会员抢先看48小时；每周5中午12点加更版，每周6中午12点陪你看 offer， 会员专享更多精彩。周中还有独家采访、神秘直播随机掉落。